绝不能放纵华尔街的那些鸟们在香港、在北京、在上海塑造和引导我们的预期。他们塑造和引导我们的预期，构成中国资产价格的剧烈波动，从而牟利。国家资本主义存在的意思就是跟它对冲。我们重建预期，如何重建预期？我们提出的方案是水循环，分10年，至少以10万亿人民币为起点，我们开始全国的水循环建设。为什么是水循环？为什么不是其他基建？因为发达的资本主义国家污水处理都在90%以上，像日本是95%，德国是99%，连雨水都清理之后才做排放。我们呢，1线城市接近90%，2、3线城市不太好说，3线以下城市不足50%。在广袤的农村地区已经开始大量使用洗衣机了，也洗澡了，但没有污水排放处理的设施。我们至少需要再建1万套覆盖全国的污水处理的网络，它构成一次伟大的基建，它可以消化存在于中国广袤农村地区的失业和半失业人口的劳动，同时可以消化房地产迟滞之后形成的钢筋水泥等等的产能。这件事情无比重要，钱很少，然而太多人代表华尔街的利益或者是代表地产商的利益，坚决的在阻止水循环，到今年还在死扛。有些人用的是新基建或者是科技基建的方法来阻挡水循环，因为水循环一旦启动，房地产的问题解决了，那么还想憋着劲儿再炒一轮房地产搞泡沫，可能性就是0。所以当然了，美国人也不希望你搞水循环，你一旦搞水循环，就业上去了，有效需求出来了，中国的生产就又起来了。水循环一上，中国经济增长保证6%啊，这是美国人最不希望见到的事情。但是现在这个事情在整个舆论场仍旧无法达成共识。